消失这么久，这点小花招就想让我原谅你，想得美！都这么晚了，沈公子弄这些有的没的，还不如早点休息了吧。 你消失的这3年，对谁都是这般的花言巧语吗？我可不信，我见你，见到我也没那么高兴啊。 那你这次回来还走吗？